just curious kenapa Chinese sangat-sangat suka makan babi. Kenapa Cina suka sangat makan babi? Sains ada buktikan bahawa dalam badan babi ada kuman letakkan mati. But still, Chinese makan juga. Tak nak ke diorang stop makan babi. Take something else but not babi. Okay, to all my Chinese friends, if you can answer all the questions they are asking, so you can answer in the comment section. Please help me, help me. Don't fight, don't angry, okay? Just answer. They are just ladies, ma. 猪肉，众所周知，是大多数华人家庭的餐桌上不可或缺的主要食材之一。华人真的很爱吃猪肉吗？根据调查，中国大陆是全球最大的猪肉生产国和猪肉消费国，一年平均共消费5539.8万吨的猪肉，占全球猪肉总消费量的49.3%。因此，说华人爱吃猪肉真的不为过。平均一年，马来西亚人都会吃掉至少190万头猪，大约16万吨的猪肉。马来西亚人在家畜、鸡、鸭、牛、羊、猪、蛋等等的需求量，猪肉的人均消费 PCC 就占了大约16%至18%，是除了家禽、鸡、鸭和它们的蛋以外第三高的数字。需要知道，马来西亚的穆斯林占了接近60%，因此把猪肉16%至18%的人均消费换算成剩余的40%的非穆斯林身上，就知道猪肉在非穆斯林的人均消费可以达到接近40%，比起三大种族中的第三大的印度人，华人使用猪肉占据更大的比例。因此在我们 Malaysia 很多的妈妈店基本上不会看到猪肉。由此可见，马来西亚的华人也真的很爱吃猪肉。那为什么猪肉会在华人群体里那么受欢迎呢？在此，我简单的分析3大原因。第一，生态环境的适应。在中国南方的气候类型主要是亚热带季风，气候的特点是夏季高温多雨，冬季温和少雨。因此，南方地区的地理环境较为潮湿，而且中华文明的发源地通常都集中在河流中下游，因此当地的农业较为发达，适合栽种水稻、茶叶等经济作物。而养牛和养羊比较适合在广阔、牧草多、干燥的环境生长，因此猪只比较适合在这样阴凉、潮湿的地理环境生存和繁殖。而且猪是杂食动物，在收割农业的副产品的同时，还可以养猪，因此圈养猪只更能适应中国的农业形态。而马来西亚的热带雨林的气候也符合养猪的条件，因此中国人移居到马来西亚的同时，也把他们的传统带了过来。第二， CP 值和性价比。比起价钱更高的牛肉和羊肉，在中国初期以农耕为主的社会，通常牛可以帮助农耕，价值比较高，都不会随意的宰杀。而大量的圈养猪成本更低，而且猪把植物转化为肉的效率和速度是所有的家畜中潜力最大的，高达35%。牛和羊只有13%和6.5%。直白的说，养猪的成本低，同样的成本，养牛和养猪卖出的肉更多，赚得更多，顾客买的价钱也便宜，形成双赢的局面，因此更受到一般普罗大众的喜爱。第三，文化和习惯。许多华人其实都很爱吃牛肉和羊肉，但是比起猪肉慢慢的普及化，上千年的文化和习惯已经成为了华人家庭中逢年过节不可或缺的菜肴选择。而且在唐朝以来，有不少的诗人在诗歌中赞颂不同猪肉食谱的美味，就好像现在我们的 Facebook 或 YouTube 的 Food Review 一样，让猪肉深入民心，好像咕咾肉、东坡肉等等，都是很多华人引以为傲的美食食谱。所以习惯了，自然而然华人在移居到马来西亚的时候，也把这个习惯和文化延续了下来。就好像马来人离不开 nasi lemak 椰浆饭，
印度人也离不开咖喱一样。那为什么穆斯林不能吃猪肉？更准确的说，为什么穆斯林选择不要吃猪肉？注意，是选择，因为人类是有自由意志去选择我们想要的。因为在伊斯兰里面，真主很明确地告诉我们，选择真主恩赐给我们的食物，而避免真主禁止的食物，除非真的为势所逼，非出自愿，真主也会原谅我们。而古兰经在第5章第3节和第16章第115节都有提到关于猪肉的记载。古兰经是这么说到的：真主禁止我们吃来自于食物、血液、猪肉，以及送非真主之名而屠宰者，但为势所迫，非出自愿，且不过分者，那么真主却是自赦的，却是自持的。有些人可能会觉得，你们就是盲目的跟从，但并不是。我是一个学科学的人，我有超过5年研究和运用营养学去帮助人的工作经验。在现在这个慢性疾病肆虐的年代，高胆固醇、高血压、糖尿病等慢性疾病都是导致死亡的头几号杀手。但医生对于这些慢性疾病也束手无策，医生通常就只是开药，告诉病人少吃多运动，根本就治标不治本。有多少病人吃这药就当成是仙丹，以为就能医好他们的病，但因为饮食习惯没有改变，病况也越来越糟糕。因此我透过了解营养学，明白到我们的身体有自我愈合和自我修复调整的能力，是非常的强大的。Alhamdulillah，这是真主的奇迹之一。因此只要我们调整饮食均衡，才是解决慢性疾病、保持身体健康的正道。而猪肉是属于品质较为低劣的蛋白质来源，而且含有高胆固醇和一些对于人体有害的因素。长期吃大量的猪肉，通过调查研究显示，也更高的几率会导致高血脂、高血压、心肌梗塞的风险。因此跟着我一起调整饮食的学员也开始减少吃猪肉，他们多吃蔬菜、鸡、鱼等较为优质的蛋白来源，很多都改善了他们的健康状况。再次去见医生的时候，也有好几个从需要药物控制，慢慢的再也不需要使用药物了，也可以过正常健康的生活。试想想，1400年前的医学水平跟现在比起来，简直是天差地远，今非昔比。而我们的使者穆罕默德可以提出这个观点，绝对不是人类的思想能够达到的。由此可见，这是真主的启示，我会相信，绝非迷信。撇开宗教不提，以健康的角度来说，我有很多的学员的朋友都在减少吃猪肉的同时，看到自身的身体健康的改变，非常的开心，而且他们都自动自发的保持下去。古兰经本身就是一个奇迹，里面提出了超过上千样证据和现今证实的科学毫无违和，它是一本奇书。如果大家想要了解的话，我会做一个更详细的影片跟大家做说明。其实吃不吃猪肉对我来说问题不大，因为从小到大我其实分不太出来什么是鸡肉什么是猪肉。我觉得吃起来其实都一样，真正好吃的是烹调的方式，是酱料和妈妈准备给我们的时候的那份爱，那份小时候美好回忆的味道。所以很多马来西亚的华人成为了穆斯林以后，都还是很想念几十年来吃习惯的味道，所以他们都把中华传统的美食佳肴在马来穆斯林群中发扬光大。食谱一样，调味料一样，做法一样，差别只是把猪肉换成了鸡肉、牛肉，那份感情，那份回忆是一样的。有人说过，有些味道会一直留在我们回忆当中。大家有没有过一种经验，吃了各国各地的美食，但记忆里最好吃的仍然是小时候家里的味道？我们的妈妈不一定是最厉害的厨师，但一定是最爱我们的人。食物传递的是一份感情，一份回忆，
一份牵动人心、拉近彼此距离的桥梁。因此，逢年过节，大家可以聚在一起，吃的不一定是指定的料理，而是能够聚在一起的时光，那是多么珍贵呀！今天你所做的选择，会决定你的未来的结果。我们都需要为我们的决定去负责。我的学员想要拥有更健康的晚年，远离慢性疾病，他们选择了吃的均衡，少吃猪肉等红肉，多做运动，因此他们得到了他们的结果，就是健康。我选择不吃猪肉，除了是健康的需求以外，因为我了解到今世是一个考验，而禁止吃猪肉也是真主给我们的一个小小的考验。而我想要通关，我想要后世能去到天堂，所以我选择不吃。但也从这里，大家能发现，真主真的是我们的创造者，他最了解我们，他早在1400年前就知道猪肉将会是我们很多人爱吃的食物之一，因此他把它设为考验之一，为的是训练我们的心智，训练我们的耐力，洁净我们的心灵。为什么我会说这是一个考验？因为如果单纯的叫你不要去吃粪，不要去喝尿，那就不是考验啦，因为你也不可能会去吃，人人都一定会通关。总结来说，选择大于努力，选择正确的，清楚自己想要的未来，不要只是盲目的反对你不习惯或是不了解的东西。其实大家静下心来思考一下，大家追求的东西都是一样的，就是自己和你爱的人的幸福。这正是伊斯兰的核心价值。今天我暂时分享到这里，有什么关于今天的主题大家想要了解或是想要跟我分享的，都可以在底下留言。我们下部影片见。我是 Rizwan， Assalamu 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